继续来关心疫情的变化，我国边境解封，但是全球现在持续面临的是 BF.7 新变异株的威胁，也让专家们忧心呢。接下来恐怕会取代 BA.5，在今年冬天成为新冠疫情的主流病毒株。但是感染科医师黄立明指出，因为我国入境的 PCR 阳性个案，病毒基因定序是采取抽验，并不是全部验，因此要抓到新型病毒株的时间可能就会比较晚。 可能在 BF.7 变异株已经进入社区，不过隔周才抽验得到，甚至会漏掉，因此呼吁了要增加检验量能。请假来打莫德纳次世代疫苗，台北田径场施打站一大早人潮满满，不少人更担心我国如今边境解封，却面临 BF.7 新变异株威胁，就怕会在今年冬天成为新冠病毒的主流株。脊蛋白上有多一个突变点，推估它可能在免疫逃脱，造成它的传播会比较变得容易，而且比较广泛。新的变异株出来要取代 BA.5 的话，要慢一点，就是至少要到明年初。感染科医师黄立明更示警，由于我国针对入境的 PCR 阳性个案是采取抽验，并非全部验，因此要抓到新型病毒株的时间就会比较晚，可能 BF.7 都已经进入社区，但要到下周才抽验到，甚至会漏掉。黄立明强调，要抓到新型变异株，就一定要增加检验量能。 而从国外的感染者来看，感染 BF.7 变异株的常见症状还是以上呼吸道为主，像是流鼻水、喉咙痛、发烧，有极少数的人会出现听力受损、嗅觉改变，跟感染 BA.5 病毒的症状很难区分。毕竟还是属于 BA.5 的亚型，大部分的出现症状还是以上呼吸道的症状居多。年纪较大、老人家以及有一些合并慢性疾病共病，重复感染几率提高，相关重症的风险也会有所提高。如果在 BA.5 盛行的地方 ，BF.7 仍能攻城略地，绝对不容小觑。医师也强调 ，BF.7 变异株的出现，就是在提醒新冠疫情还没结束，特别是脆弱族群一定要做好个人防护。记者陈建国特报道。